在候鸟浏览器中配置 Storm Proxies 的静态 IP， 注册并登录 Storm Proxies， 点击获取代理，选择账密提取，选择长效住宅 IP 套餐，点击全部生成，随意选择一个套餐账号，再选择一个你想用的 IP 地址，点击生成 API 并复制 API， 注册并登录候鸟浏览器，点击新建环境配置，随意输入一个设备名称，在代理 Proxy 中选择 HTTP， 将复制的 API 粘贴到后面的空格中，点击检查代理。代理测试成功后，点击创建环境，然后就可以点击运行刚刚创建好的环境了。